听引擎声很难，听不懂，但是 AI 能，所以我就用我的2部车，然后请 AI 来判断，让大家很轻易的就能够 AI 神助攻，帮你听引擎，看有没有什么问题。好，那这是我的维纳斯260美式机车。好，大概发动听8秒，录8秒，然后等一下操作呢，传给 AI 就可以了。不过免费的可能刚开始有，以后会没有，就是你用了一段时间以后会变成用量到了就变不能用，那可以升级。像我用 Gemini 呢，就升级然后就可以用了就是它可以看影片帮我们判断。好，发动。好，就大概8秒左右。那我现在来录我的另外一台车。好，那现在换我这台 R3，好，这样就够了。好，我先把影片呢，就是录那个引擎声音的影片传到 YouTube， 然后我现在把这个连结呢贴给这个Gemini然后呢，请帮我听引擎声有没异音？好，连线中。他看影片很快以秒为单位不晓得是他现在正在看已经好了。你看这一台 R3 发动后的引擎声听起来相当精神。根据你提供的影片，以下是针对引擎声与现状的初步判断。1. 引擎声观察报告：启动瞬间，启动马达运转有力，一触即发，没有拖泥带水的杂音，这代表你的电瓶与启动系统状况良好。怠速表现：排气声浪，前段靴子管的低音非常扎实，没有明显的漏气声。机械运作声，虽然前段管声音较大，但仍能听出引擎内部的气门与内链运作声音相当规律，没听到异常的敲击声，如大端培林损坏的声音或尖锐的摩擦声。熄火干脆利落，没有异常的余震。好，那我们接下来是那个另外一台那个我的维纳斯260。好，那我那个刚刚录的那个维纳斯260的引擎声已经上传 YouTube， 然后我现在贴连结给 Gemini， 然后写
请帮我检查维纳斯的引擎声。Go。1秒钟，2秒钟，3秒钟，4秒钟，5秒钟，6秒钟，7秒钟，8秒钟，9秒钟，10秒钟，11秒，12秒，13秒，14秒啊，14秒哈。维纳斯的引擎声听起来具有美式 V 型双缸特有的节奏感。根据你提供的8秒发动录音，初步判断，发动瞬间一触即发，声音清脆，代表启动系统与供油状况稳定。怠速韵律 ，V 双缸引擎的3拍子律动感明显，转速平稳，没有忽高忽低的现象。机械运作声，正面观察，虽然录音中有明显的排气声，但背景的机械杂音，如气门敲击声或链条声，并不突兀。初步结论，以这类国产美式车款来说，这颗引擎目前运作的声音相当干净，没有听出大端培林或是严重的活塞敲击音。就这样。每一台机车会有不一样的地方所以给它不一样的机车的引擎声它会做出不同的解说。AI 神助攻，找对人就对了选择比努力重要你马上可以试试看相信你自己，不必相信我。每一台机车会有不一样的地方所以给它不一样的机车的引擎声它会做出不同的解说。AI 神助攻，找对人就对了选择比努力重要你马上可以试试看相信你自己，不必相信我。